山跟海的名字来去做代替。在这个歌里面，吟唱的部分、和声的部分，它其实会听，你会一直听到一个附送的嘿呦嘿呦，很像海浪一样的一个吟唱的声音。那我在我来讲，在这歌里面可能就代表靠海的原住民族，那会有一个比较高音的，他会唱一个歌词叫做 blue， 是那有迪索朗啊的意思，就是说过来过来，换你唱了。不管是山或海，我们都在这里，然后都在这个里面，或是在这个土地，在这个空间，我们一起对唱，是这样的意思。欢迎大家来，来吧。嗯，好电影。总括来讲，会给我一个我个人啦，一个安全感跟一个依靠吧。对，因为可能很多族群或者是个人都会去寻找你自己是谁，你从哪里来，然后我觉得我们在这个部分就算是先天的优势吧。对，嗯，对，这个爱喝咖啡的在纽约被取笑长得就是根本是洋人的一个原住民，没有啦，对我来讲可能我觉得应该是因为跟历史的演进有很大的关系，所以很不幸但也很幸，很有幸，然后就可以重新，很难得嘛，一个人在人的一生当中可以去挖掘自己，然后找到自己的文化根源。那我很庆幸回到台东，然后从此刻开始我一直不断地去挖掘自己，然后同时透过认识文化看见原住民之美丽的。